老师平安，观众平朋友安，百位。今仔日咱来即个所在真水哦，为什么今仔要坐船呢？即个是要去什么所在？你看，即个坐船的所在怎么啦？足清气的啊！拢无看到玻璃浪，也无看到塑胶落啊，这厉害，啊这厉害。嘛无汽油。嘿，对哦，奇怪哦，咱想毋捌无过，有人观众朋友可能有去过即个所在诶吼，甲咱写看卖啊吼，看你对毋对吼？今仔日即个所在，听讲伊毋但是足清气，会当直接啉呢。即个水湖水会当直接啉，而且即个湖阁会讲话，有人有着会讲话诶湖无？有一个回音。嘿，足厉害！我老师可以甲答案讲出来啊。即个等下吼后壁诶时，老师有落去迄个即个学吼，算诶一个影片，所以一定爱看到最后哦。咱今仔日要来去德国啊，对无？顶礼拜伫捷克，今仔日来德国，而且即个德国吼，咱有听过迄个莫扎特因兜无？故乡萨尔斯堡。即个所在吼是莫扎特的故乡萨尔斯堡，即个搁伫奥地利尔，咱有看到即个是边界对无？吼，即个迄个国家是德国甲奥地利的边界啊。是，即个是算是奥地利，来即边就是德国啊吼。所以为即个萨尔兹堡过来是较近，所以你若看旅行团吼，甚至拢会来国王堡来落去萨尔兹堡来去哈修塔特吼，什物上水诶，一定爱去诶所在吼。但是即个毋是即个湖诶边啊，即个所在。即个是就是停车场诶后面遐诶一个乡下啦，伫湖边诶一个村，一个算做一个所在。有人徛起诶所在，有哪真水。对，听讲咱想做成足古早诶车站啦吼，火车站你看遮有一个车站吼，对。所以咱今仔要来国王诶所在，为虾米叫做科尼西湖啦？科尼西湖就是国王湖诶意思啊。国王。伊伫德国诶巴伐利亚，咱有真济故事拢讲着巴伐利亚即个所在。是。咱古早有咧讲匈牙利诶是有一个查某囡仔对巴伐利亚嫁去啊。咱巴伐利亚是咧德国诶南边东南边，就是在阿尔卑斯山诶东边诶部分。是东南边诶所在。因遮是属迄个贝希特斯加登国家公园的Garden National Park。Berchtesgaden，所以伊就是一个国家诶公园，说做水诶。国家公园内底一个湖，即个湖真水，是一个冰川湖啦。古早是冰川。嘿，冰川诶湖。这就是阿尔卑斯山对无？边啊，另外拢总互阿尔卑斯山甲伊围掉咧。即个湖伫迄个山诶中间。山诶中间，所以做水诶吼。因为顶悬无啥物农，就是农牧啦，无啥物农作物啊，所以水真清。无饲牛、饲羊即类诶啊。所以就是足长诶。伊即个湖诶长是7.7公里啦，较宽诶所在有1.7公里，平均诶水诶深度有98.1公尺，有哪真深啦。上深诶所在190，差不多200公尺。这是德国诶上界深诶湖。是。所以就是讲，伊嘛有德国诶第二悬诶。第二悬诶，就是德国内底第2个悬诶山，叫做瓦茨曼山吼。瓦茨曼2713，
哦，因为德国的山无悬啊。对，这个无台湾的山悬的啦吼，但是这个德国的山甲斯洛伐克差不多边悬尔。对，拢无台湾悬，但是嘛是算做悬啊，伫欧洲遮算是。欧洲较悬的应该是意大利、法国、甲瑞士遐较悬。是，所以你看即个湖，逐个人哦，这个湖真水，迄水吼，你看伊的水是绿的、绿色的吼，青的。是，就是伊内面无啥物，听讲无啥物有，会当直接啉的，无污染。对，迄水真冷哦，佮袂当游泳，热天有那是真冷。安尼，嘛是有人会当跳落。我看寒天佫有欧洲人做爱跳落水内面游泳的。寒天，哦，因为水的清气哦，其实就是因家内底有迄个游，就是讲有迄个游客，就是讲观光客吼，毋是有一寡粪扫嘛，一寡垃圾的物件，因为挖地下水，挖一条地下水吼，甲伊引到到外口来，就是讲人所用的哦，较无清气的水，拢袂入去迄个湖内。因另外佮做一条地下道，地下水沟甲伊流出外口。是，所以因特别有用心的哦。这德国人吼，真正是足讲究吼。因为政府哦真用心。是，就是对人做好，伫遐人就是人。就是有机的物件拢袂当入去迄个湖，所以湖的内面拢无迄个有机质啊，有机质拢无，拢无生物就袂活。是。会当直接啉的听讲迄船嘛是电动的对无？袂使有油的。电动一定爱电动，因袂使用汽油啊、柴油，伊拢袂使，干那会当用电动的。是，所以你看因的所在吼，足侪人为虾米要走去德国移民吼？因为迄个国家真正是人大的所在吼，是足看重人的吼。所以即个边啊，即个边啊，就是也未坐船伫迄个码头，坐船的码头边啊，有人伫遐饲牛吼，你看因的牧场足水。游泳的对，所以伊遮的废水拢袂流落去。废水就无流入去湖内面，这是湖的外口啊。这厉害。所以伊个山谷是一个 U 的形吼。U 型来讲内底吼，就是藏了足深啦，迄个深目前即个 U 型骨是伫个水的下骹。是，就是咱拄仔有看到迄个图吼。因为是冰川，较早冰川吼切出来，所以有一寡石灰迄个小粒，就是讲有一款物件啊，互迄个湖水变绿色的，绿色的青啦吼。是。营养足够，因为有机物拢无啦，所以就营养分就较低，敢若有鳟鱼甲一款白鱼。所以嘛是有鱼仔的啦吼，毋是。有鱼仔，但是鳟鱼敢若会当伫足清的所在解活。你像台湾的鳟鱼，一定爱伫悬山的顶悬。一条河水袂使有任何臭水啊、烂水拢袂使。安尼鳟鱼才会活，若无鳟鱼就袂活。所以伊就是有足长的啊吼，迄个政府就讲起一条。政府修迄条地下水道是4.3公里的。真长，所以伊会当走落去甲废水吼，走你看即只无小心走落去的对无？因为无。迄只是，迄是野生啦，野生的水啊。就是讲，其实伊找无鱼仔通食是安尼嘛。当面啊游泳啊，感觉。真清真凉，爱当遮游泳。你看这倒是咱会坐即个船哦。每一个所在拢爱有啥物故事。因为传说啊，因为传说其实遮传说有真济啦，有一款传说是讲，因为较早伫即个所在管理即个所在一个即个政府的
主要管理人啦，因为伊对百姓无好，所以天公的无欢喜，就用雷甲伊拍哦。从伊个山从吹甲逐位拢有。个另外一个传说，我伫遮有写吼，伊个名字个内就讲，即个山吼，一座若像国王，一座若像王后，个中央个小山若像王子，所以就甲伊名做国王湖。是有一个巫婆峰吼，其实吼是较早国王还是贵族伫遮拍拉的所在啊。对哦。传说真济，随在人讲嘛，因为要互迄个地方更较有故事，所以有一寡传说。是安尼意思。所以等下吼，其实有咱咧看影片中有一个更较厉害的故事哦。为什么讲即个湖会讲话的故事？对，有回音。你船行到中央因为双边拢山壁。你若伫遐分小吹的小喇叭，你分伊爱一个回音的倒转来。咱像你讲话有回应，袂讲你讲话无人要插你哦。你讲话伊会一个回声互你。所以咱拄仔讲的，即个是国王，即个王后，即个是王子，是安尼。来，即个。老师讲爱母母较水，所以调工甲翕互母母。即个是住伫遮真爽快呢吼。逐工拢会当看足水，来是观光客嘛足济啦吼。所以有去过即个所在无？足有名。水是青色的水，足水的水。是。回音墙。即个就是船长啦，船驶到遮，伊就爬起来分喇叭。伊分的是音节啊，那一节一节，分了2分钟哦，互你听甲够开。对，等下咱会当听到2分钟的。就上帝咧人讲话吼，伫遮上帝毋是用单类啊。你讲上帝讲话是单类的声，互人惊嘛？毋是哦，也毋是用火焰，就是讲。有迄个心情烧起来吼，嘛毋是，是用回音啦，echo 啦吼。对。迄回音嘛，一定一定飞来，然后像天使的合唱，那像祈祷的回应，你祈祷，那像拢无反应，伊那像有反应。所以这就是就是讲，讲话。讲话较大声，有可能嘛有听到即个回音。水的波，水的回波。是。即个船真特别吼，非常的。伊个船就是拢免用汽油。是，免用汽油，可以当遐尼长吼。坐伫遐，感觉足爽快吼。所以咱就想着，伫圣经内面嘛有讲着吼。圣经4篇18篇第6节。伊讲我伫苦难中祈求耶和华，对我的上帝求叫，伊对伊的殿来听我的声，我伫伊的面前所求的，是伫伊的耳孔。第4篇内底讲，咱的祈祷其实拢有入去上帝耳孔，伊的回应就是上帝要哪回答你的话，无一定要用人的话啦。像咱前解有讲一个卡夫卡。前解咱有介绍卡夫卡，伊有讲过一句话啦，伊讲我祈祷啦，我祈祷了，但是啥物拢无变，可能伊是祈祷讲我腹肚痛要祈祷好，共款咧听，拢无改变。毋过伊后壁佫讲，干焦只是夜间的变较无冷，风也较柔。虽然伊讲祈祷了拢无变。逐项拢无变，但是暗时的黑暗暝无遐尼冷，风较柔，这毋是改变啦。上帝改变就是安尼，互人查袂出。是，就是讲，有当时啊，你咧祈祷，足侪人讲，上帝也无咧听我祈祷啊吼。你哪会知影伊无听你祈祷对无？伊爱出来甲你用什么单雷，较算是甲你回应嘛？还是出来甲你讲2句话安尼吼？有人讲，上帝你有伫个出来甲我讲2句话吼？其实
你若看上帝应该是伫天顶啊，对无？就恐怖诶代志，无一定是恐怖吼，但是应该就是毋是你想诶迄种诶吼。会惊着啦，上帝甲你引，你会惊着。会惊着，有人若是安尼，可能会惊着。但是有诶人感觉若看着上帝是足幸福诶代志吼，会当听着上帝咧讲话，像迄摩西迄阵去山顶对无？所以讲诗篇诶诗人就安尼写讲，我会祈祷入地诶鱼坑。是，无论是什物祈祷吼，其实上帝相信上帝有在听得着。是，咱内面想诶，其实上帝拢知影吼，伊嘛知影咱需要啥物哦。你若还袂明白阮诶上帝，会当欢迎你到附近诶教会来礼拜上帝吼。即个上帝是无一定是像你想诶方式来回应你，但是伊一定有听着，伊一定会回应吼，对无？伊一定会用足侪方式来甲你讲，伊做听你安尼。所以咱等下吼，会来看即个所在，先来看相片，你看即个深甲足深诶190公尺诶所在。来，即个佫有，其实顶悬有饲牛吼，但是即个废水拢流去到另外一个所在。拢无流入去湖诶内面。是，这就是阿尔卑斯山吼，足水诶所在。已经足侪人，我最近足侪朋友拢来澳洲遮耍吼，因为逐个人拢足介意即个所在吼。会讲话哦，安尼即阵咱来看老师录诶哦。草单诶，一路拢是青色诶，毋是一段尔，规个湖对无？热天，就是坐伫顶悬诶。开始啊！有人有听到？
所以大家都安静，想要听，但是老师今仔起创啥，所以无真歹听。无当听到讲到上帝的声，下礼拜国王哦，就是坐船啊，坐去巴多罗买。哦，所以就是为即个所在坐船啊，坐去巴多罗买，所以后礼拜即摆后礼拜甲来讲。后礼拜要去巴多罗买哦，观众朋友爱继续来甲阮支持捧场，多谢今仔日来的吼。今仔日虽然是录影，但是阮会伫边仔甲你讲话吼。咱今仔日讲着会讲话王，会讲话上帝，伊用伊的方式来甲你讲话吼。甲家己试一个赞，会记得哦。上帝祝福互每一个人吼。后礼拜一下暗，同一个时间，台湾8:10分，泰国7:10分，澳洲2:10分，搁做伙来讲故事。后礼拜我已经伫台湾，甲老师做伙啊哦，所以咱会当继续来期待对无？期待后礼拜节目。多谢观众朋友，多谢老师。好，感谢。下礼拜再会。